穿过百床，来不及救，夜班人少成漏洞。比较特别的是，今天就是要做护理支架的这个评鉴了哈。这要做评鉴，一般来讲都一般都准备的 很充足才对了。原本要进行卫生署评鉴的署立新义医院北门分院，竟然在准备最充分的时间点，发生国内医疗史上最惨重的火灾，12死伤亡。当时院内只有3名护士、3名照护人员、1名助理及1名保全，8个人却要疏散上百名病患。台南市消防局长李明峰指出，这次伤亡这么严重，就是因为人力不足，延误抢救时机。卫生署昨天紧急通令全国各医院加强警戒，目前医事处以及照护处也都通令各医院以及护理之家务必要注意安全措施，尤其是消防安检要在3天之内要回报给卫生署。外界质疑火灾现场逃生设备及夜间人力不足。3年一次的评鉴，评鉴的时候都会要做消防跟安检，原来是预备今天要去做评鉴的，那所以也刚好就发生这个事情。根据规定，护理机构每5床需1名照顾服务员，每15床1名护理人员，日夜班人力该如何配置却没有规范。北门分院共80床，配置6名护士、17名看护，表单上符合规定，但一旦出事，伤亡却如此惨重。医改团体痛批卫生署对护理机构的评鉴玩假的，包括护理之家在内的医疗机构应订定比现行消防法更严格的安全标准。这个责任归属可能要再调查了，因为它是委外，因为这是比较老旧的这个要改建的这个委外哈，那所以这个责任可能要慢慢再来调查。卫生署昨天避谈责任归属，强调将检讨护理之家日夜班护理人员以及照顾服务员与病患的比例，也可由各部会一起讨论是否针对医院护理机构建立更严格的消防安全管理规范。动新闻综合报道。